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个视频。现在的电路板当中采用的元器件大部分都是这种贴片式的。贴片式的元器件，它的好处是它占用的空间小，然后它们的价格比这些直插的相对来说它要便宜一些。贴片元器件我们先认识一下，这些是贴片的二极管，这4个也是。像这些都是贴片电阻，这个还有这些是贴片三极管。这些元器件它如果坏了，在我们维修的过程中，如果我们手头没有这种贴片式的，也可以完全用直插的来代替它们。代替这种贴片二极管的时候，我们也要看一下它的正负极。我们看一下贴片二极管这边，你看有个丝印是吧？这儿有几个白杠，这儿就是负极，对应的位置就是我们这个直插的白杠这个位置。我们这样把它焊上去就行了，然后把它的两角做好保护，别让它给主板连电就行。贴片电阻和色环电阻，它们俩代换是更加简单，它们是不分正负极的，只要阻值大小一样就可以代换。还有一点大家要注意，如果这个贴片电阻它的外观特别大，然后我们换这个色环的话，就要找个瓦数稍微大点的，最好是2瓦的或者是1瓦的。如果瓦数小的情况下，它功率小，有可能上去会烧坏。贴片的三极管和直插的，它们也可以互换的。我们在安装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它们的引脚定义。这两个三极管，一个是8550，一个是8050。我们看一下它们的引脚定义。这个直插的，我们看一下它的1、2、3角，1、2、3角是 EBC。然后这个贴片的，我们看一下贴片角的1、2、3角，它是 BEC， 它就是第一角和第二角，它们俩正好是相反的。直插的代替贴片的，在安装的时候，只要把它们的极性都接对就没问题。代换的时候，我们把它们的顺序给调整一下，调成这个样子，这儿是1角，这儿2角，这儿3角，这样就可以代替这个贴片的安装了，这样安装就可以了。这种三极管它有 SS8050， 它也有一种是 S8050。这个双 S 的它功率大，可以代替这个功率小的，包括这个8550也是一样的。视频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